玩过 MC 的玩家都知道，在 MC 里有很多稀奇古怪的生物，而有的生物很常见，有的却又很罕见。那你们知道 MC 里最罕见的生物是什么吗？蘑菇，一种全身长满蘑菇的牛，只有在蘑菇岛才能遇到。而蘑菇岛的发现几率有多小，我想各位玩家应该再清楚不过了。蘑菇还有一种变种，那就是棕色的蘑菇。红色的蘑菇遇到闪电就会变成棕色的蘑菇啦。棕色的蘑菇生成几率更小更稀有。粉红羊，粉红羊在 MC 里可是大名鼎鼎的啦，几乎所有玩家都知道粉红羊的稀有。我的世界里最常见的羊是白色的羊，还有几率刷出一些棕色的或者黑色的，自然生成了粉红羊，很多玩家也是从来没有遇见过的。白狐，在我的世界里遇见普通的狐狸概率就已经很低了，再加上是白狐，那就更难遇见了。白狐只有在雪原的针叶林才能遇到，稀有程度也是数一数二的啦。而且小狐狸睡觉时也是会打呼噜的，隔着墙都能听到的那种，白狐也不例外哦。那小伙伴们，这些生物你们都见过吗？